要比天还高。云那轻轻飘过来，梦中轮廓一点点透露出来。飞吧飞吧，飞过黎明和夜晚，啦啦啦啦，风啊轻轻吹过来，梦像翅膀，流星天空中划过，穿越时空，回到这梦想。苗美星招募新成员，你进去当间谍，趁机挑拨他们与星星球的关系，减少我们占领星星球的阻力。是，将军。啊！你太胖了，你没嘴巴怎么抓老鼠？你没耳朵，指令都听不了。你熊猫不是猫。考官好严格啊！你们误会了，我也是应征者，我叫胖虎，多多指教。不过应征者都走了，我们胜算反而增大。我只是控制不了力度，不是故意的。老虎骑天人，嘿，天风波！你误会了。这片子越来越无厘头了。不要啊！好天哪！发生什么事了？老虎？我不是老虎，而是一只猫。我叫胖虎，想加入喵美星。爸爸，让他加入吧，他很强。有了他，我们就不用怕旺财星人了。有那么强吗？这力度真是太持久了。果然很强，我就批准你加入吧。他是老虎，这样真的没问题吗？我突然想上厕所，得找个电线杆儿。不好意思，我吃不饱，就习惯咬电线杆。我请你吃鱼，你别再咬电线杆了。你不是吃饱了吗？是吃饱了，但缺牙签剔牙。做梦真快乐。送给你，这样就更像一只猫了。三天前，马戏团有只老虎逃走了，正被警方通缉，而马戏团驯兽师也利用专业技能协助警方行动。动作快点啊，动作快点，动作快点。原来他是从马戏团里逃出来的老虎，我们去揭发他，把他赶走，你就可以混进去当间谍了。现在事情闹大了，你们还是坦白吧。我坦白，爸爸，是我偷了你的私房钱，与胖虎无关。我不是说这事儿。什么？你偷了我的私房钱？我只是打破了你的古董花瓶，才想拿钱买回来一个。你还打破了我的古董花瓶？我只是不小心让藏宝石失火了，才想用花瓶的水灭火。你还让藏宝石失火了？怎么展望没跟我说的？喵大师，我已经把火扑灭了。胖虎，你是马戏团出逃的老虎吧？现在全星球都在通缉你呢。我不是老虎，
我是被猫养大的孤儿，自小过着猫的生活，后来我长大了，被驯兽师抓走，训练我表演马戏，但我只承认自己是猫，所以逃了出来，然后遇到了我。等等，我还没讲完。他好可怜，我们就别告发他吧。我不想说谎，这事我不理了。警察，难道他们怀疑胖虎了？不行，我还是劝他自首吧。毛色的不同。你是不是骗我报假案？他只是染了色而已，我没骗你啊。骗人是不对的。你还是自首吧。骗人是不对的，跟我走一趟。冤枉啊，断主的不是我。我说错了什么？这是证人，他在马戏团里见过这老虎的表演。真的？你不会做假证吧？绝对不会，我想过了。我知道你们想瞒过警察，但千万不能做假证呀。我又说错了什么？这是胖虎的马戏团员工证，这本打卡记录和自传《我在马戏团的日子》，这次没法狡辩了吧？喂，这次你别再引起误会，不然我打你！我只想说，监狱有两个逃犯越狱了，在附近乱打人，大家要小心点儿。你们要是再报假案，就别想再出来了。可恶！现在没人相信我们，都信胖虎了。你们认识胖虎？带我去找他。出逃的老虎还没找到，马戏团决定准备新的老虎表演，临时代替。母老虎的故事。大院的家用呢？胖虎，你最好还是不要外出啊。胖虎，跟着我，不要乱逛，不然你马戏团的身份就暴露了。放心，我绝不乱逛。我拳，我要玩，我要玩。就要跑球，因为你是马戏团的老虎。驯兽师，胖虎，跟我回去。快跟我回去！我不。失控了！别死了！是马戏团里的老虎。我是一只猫。是他，这就是那只出逃的老虎。不，
它是猫，只是体型比较大。可恶，我们又失败了。不快乐是演不好马戏表演的，还是做猫适合你。再见。不用刻意装伤感的，高兴就笑出来吧。早说嘛！你这样就太无情了，你这样又太虚伪了。让我试出来了吧，你果然没良心。不发奋，你当我是病猫啊？我们只需要比天还高。